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视频。这头毛驴的前蹄滚皮了，这个前蹄给它修蹄子。看看这个前蹄，一走路就滚蹄子，这个蹄子太高了。嘿嘿嘿，嘿，压根10万块不？滚！滚！这个驴蹄白呀，哎呀，哟，这个呢？吁。站了，站了，看转过来。都滚皮了，好了，收过来了。这头毛驴走路一瘸一拐，给它修蹄子。不，这拿确驴这里，确驴这不是，哎呀，我这里不是说那个事嘞，哎呀呀呀，哎呀呀呀，你看，还挺深。确驴。看我这个那个，看我的样子。嘿嘿。你不敲不用敲累的。挨份钱一个呀？那10块钱。啊？不用拆呀，干一会儿啊。这个哎呀。哎呀。这
我教的我只有天灵能我个。走了，我。哟。你不用脚去切不下来是吗？你切的都切不来。站住！好，有说的，咱不真干，是那拿样子，谁真干的是？哦，挺的。我腿弄的，看你腿大房子。你还难定呢你。呀，溜下来。你上脚三个那回你得摸点那个滑溜的脚，三个水性。我就你。好了，放啊，红爷。你那个没说。不要，不要。那装什么呀？那摸。杀了个蹄子。